军港外由游艇接驳病患后送至本艇。接驳出来至快艇为8兆之星，人员准备接驳至本艇上。病患已安全接驳至本艇。本队于本日15时55分接获巡防区转汪安乡将军卫生所通报，一名55年次男性民众因消化道出血，有咳血症状，急需后送就医。本队立即派遣线上100钩妖艇前往救援，由第13巡防区指挥部同步通报金马棚分署第7安巡队马公安检所及消防局配合协助，并由将军南安检所协调一艘8兆之星交通船搭载伤患与医护人员等2人出港，于将军港外与100钩妖艇进行接驳，顺利将人员以最大安全疏力驰返马公港，于15:48交由消防局救护车载往卫福部澎湖医院就医。